好主播带来关心，小犬台风带来了强劲的风势。目前呢，在南投最新的画面，芦山温泉区塔罗湾溪暴涨，甚至呢连便桥都被溪水完全淹没，无法通行。原本因为卡努台风受创严重的芦山，经过2个月抢修，才终于恢复了交通。如今秋台小犬来袭，前一天也紧急疏散了芦山居民，确保安全。另外再往山上走，合欢山山顶风力强劲，前一天甚至出现了12级的强风，当时还有游客上山，连站都站不稳。带你听一下他们的说法。刚好请好假就要上山了呀。还是要上山哦？对呀。上海风真的很大哈。风真的很大，我们要准备外套。强风狂袭，浓雾加上风雨，合欢山五岭亭出现了明显的强风，最大达到了12级。至于呢，在玉山以及太鲁阁国家公园登山路线，目前也是全数禁止入园，防范台风的灾害。最新消息，时间交还棚内。我是戴立刚，也是气象专家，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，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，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。更多的新闻信息内容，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